为了给地铁建设让路，昨天呢，江西省的南昌市协和医院一栋8层楼高的大楼被爆破拆除了。随着一阵亮光和几声巨响的大楼轰然坍塌，现场浓烟滚滚。这次爆破总建筑面积共有8400平方米，共打了1500个眼儿，使用了130公斤的炸药。这次爆破呢，是南昌市为建设地铁2号线实行的第一爆。而此前呢，为了地铁1号线的建设呢，位于南昌市八一大道的新华书店以及中山路上的百年老字号的药店、黄庆仁站药店等知名建筑都被爆破拆除。